就是我们刚刚先在这里录那个收音，然后等一下再出去拍片，好快速哦，大概5分钟就解决了。所以现在我有时间可以做我自己的事情。打算来录一下，就是要介绍给大家的书，还好我有带着。好啦，待会见。对的，你们没看错，现在我录完音，自己的时间，所以我来玩我的稳定器，玩我的稳定器。这是 OSMO 最新的稳定器，第三代 Mobile 3 Combo。那边，小心！里面，这会议室呢很酷，它有一个门，它玻璃干净到就是你很容易直接撞上去。我刚差一点就撞上去，刚有外送员就直接撞上去，所以玻璃不要擦太干净。它好像下载一个软体，什么软体呢 ？App Store 哦。哇，来到瑞光路耶，我前公司的地方，但因为这边车潮太多，我们有可能要换地方拍。那你就往前开，然后到这边，对，其实已经到这边就未来。没关系，可以停在这。我们要去那个未来电视附近，要找个不同的一个看法。找个今天我们就会请到一位好朋友。喂，噔噔。但是你是超重要的。因为我们外景有那个板子，我就变很漂亮；没有板子，我就超丑。演员的视角，帮我把它拿掉。好，帮我拿过来。你用银色面，然后帮我拿远一点。等下这一炮就一句话而已。有没有觉得我今天的装扮特别的可爱呢？现在在找第二个场景，然后我们今天主要是拍乘车有关的。我今天拍的是2019年，不对，2020了。我新塞的网路广告过年片，我们赶在过年前拍完，然后过年后出发。我的部分已经拍完了，好冷哦，所以我就是把自己包紧紧的，然后坐在路边等。今天很顺利啊。而且很快乐又很快。现在拍的是男演员的部分。看到摄影机吗？摄影机在那。我已收工。拍外景都要有很多的突发状况，而且你看，像现在我们就是要等车啊，等人经过啊，就要这样等着，所以很容易比较冷的天气就会吹风吹到感冒。一个上车的镜头就会录很久。有一台车经过，应该没关系吧？我觉得他应该没有很认真。你先坐进去吧，拍。我坐后面哦，我要拍我。今天除了我之外，还多了一位男演员。第3次还第4次拍 NGK 火星塞的广告了，但是这是第一次有男演员，就除了我这个主持人之外呢，有另外一个演员，所以呢，今天我拍完就在这里等一下，还蛮有趣的哈、哦。很多人还误以为我已经变成 NGK 的代言人了，好期待有一天我就变成代言人 ，Not only 拍广告 ，but also 代言人。你现在要干嘛？我要把薪资给我男朋友。好，请去。原来这位演员是她男朋友。这是今天的薪资，谢谢你。哎，你怎么可以收？你不是要给女朋友吗？哦，OK 啊。再还我好。再请我吃饭。
好可爱哦。謝謝